望大家在找校内工作之前一定要考虑清楚，因为毕竟一个星期要占用20个小时的时间，这是很大的一部分时间，大家一定要平衡好学习和工作。只有这样的话呢，你要想清楚了，考虑清楚了再去找校内的工作。如果你能得到这份工作的话，你就会雇主就会给你提供这个offer letter， 有了这个以后就可以申请 SSN 了。申请的流程我给大家放在这里，大家回去可以自己下载 PPT 看，我就不具体讲了。然后下面呢，我们就请那个我们的校友，也是朱耀金学长，给大家讲一下跟那个专业相关的工作如何来找。那个谢谢前面的同学，然后3个小时哈，然后大家都挺热的，我也热够呛。然后浩王还必须穿那个 business casual 这种衣服，很难受。然后大家我想就是为了后面效率稍微高一点的话，大家如果需要休息的话，浩王就给了我10分钟，大家可以休息2分钟。下面有水，特别热的话可以过来拿一下，特别热的，特别渴的就20瓶，可以休息2分钟，要不要休息？不用 OK。我主要就可能讲一下就是跟学校里面跟你 major 相关的、跟专业相关的一些工作。我自己是08年从这 USA 出来的，然后现在一直在就是说在大概1年有2个月在国内，就是在 industry 做。我在 industry 大概做了总共就来之后做过大概5、6年，大的 firm 待过几家这样。然后我想知道就是说我们今天来的所有人有多少是在 master program 的，举下手好不好？Oh my god。OK， 然后那个 under 的呢有没有 ？OK， 几个人，然后 PhD 的，OK， 基本上，然后我想再知道一下那个 engineering school 的有多少 ？OK， 就是我想大概了解一下这个情况，然后我就因为前面所有的同学都做了很充分的准备，有很多 slides， 我就1页，知道吧？所以我就看到底讲什么，就是因为时间很有限 ，OK。然后就是刚开始第一点呢，这是刚才突然写的东西，就是说为什么我要找一个跟专业相关的，这是个很无聊的话题，但是呢，这确实是很重要的一个事儿，不要把这个当做 job， 好不好？因为我们一直都是从国内读完高中读大学，然后读完大学读那个过来读研究生，但是呢，你们觉得好像读书学习就是在课堂上就是听课，但是呢这边呢其实跟你 major 相关的 job 本身就是学习。就是说，就是像那个 HBS 那边，我不知道有没有 MBA， 就是案例 case 的，就是分析本身就是一个学习。所以就是说，别的，尤其现在很多工程学院学生，就是说你本身做这个 job 可能比你上2门课都重要。我在 US 读书的时候，我级别很差，但是别学我，是吧？然后就是说，第一点就是说，这是另外一种学习方式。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大家过来的目的，这个后面还要讲一点点，就是过来的目的，大家想好没有？就是大家蛮成功的，高考考得很好，就是说爸妈或者你同学老师给你设了个目标，高考考得很好，然后你进重点大学了，或者进清华北大了，然后呢，后来又很优秀，然后又来了 USC 或者是就是类似的一些学校，但是你就发现这个过程中是什么情况呢？是这个外界给你设定了一个目标，然后当然你们很优秀很成功，走到了目标那个位置，但是现在的关键问题是什么呢？你们很快就发现，其实出身社会之后，你根本就不知道目标是什么。现在很多人根本就不会想这个问题。其实现在大部分人在这儿的，我刚才看到就2、3个本科生，别的全都是至少是在 master program， 这全都是在美国这边基本上都是作为 professional program。很简单，这些 program 干什么用的？就 train 你去工作的。你这个人，你可以一辈子不念书，虽然念书很重要，但是你不可能一辈子不工作。我说跟你 major 相关的。所以工作很重要，而且对于我刚才看到95%的 master 学生，你们这个 program 就是定义出来就是给你们以后找工作的，不是做 academic 或者是做些some别的东西的，这个很重要。当然，我想你们肯定也每个人都想的是90%人都想，读完书之后在那边找份工作，然后工作2年回国，因为现在祖国很好，确实发展超快。我大概每年能待2个月在国内，就是真的是哇。就随便瞎扯了哈，然后就是 build up 那个 project preference 这个讲的是什么呢？就是说校内的所有的 project 跟你 major 相关的工作，在你们的简历上是很漂亮的东西。基本上大部分同学在这儿都基本上没有什么，就是说你简历提出去，我 review 过很多简历，基本上就看几样，一个是我这个 job description 我要什么样的人，我看你的有什么样的 project，
如果这个你没有的话，我基本上就看一个东西。对 fresh 的学生，我就看 GPA。所以刚才有几个同学说 GPA 很重要，对，因为你没有别的背景。如果你有别的背景 ，OK，GPA 不重要，我不 care。但是如果你没有别的背景 ，GPA 很重要。然后剩下的可能就看一下学校，就这三样东西，别的都不用看。所以就是说，如果你们本科刚毕业，唯一能写的就是大概也可能大部分就是毕设那一年，大四毕设那一年那么一点点东西。这个很不具备竞争力，所以对于大部分的 master program 的学生来讲，或者是部分的 PhD program 的学生来讲，你们毕业的时候，你们找工作的时候发现，在来这边读书之前，上过班的人比你们的竞争性大概强至少3倍以上，他们对 industry 的情况很了解，就是说不要把这个 job 当做 job，job 本身就是我们这个就是说社会生活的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就是大家已经不是小孩子了，知道吧？在这边的话，基本上美国人。就是 college 的时候就已经不是了，那现在对我们中国的情况不一样，然后就是说至少是 graduate school 不一样，就是说我们要把自己当做一个真正我们需要去挣钱了，就这样。这是第一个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个事儿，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就是说我们怎么去找到一个在 USC 找到一个跟 major 相关的工作，然后就是说我自己在 USC 的时候，因为我自己之前有过工作经验，所以过来之后呢，我是在刚才那个同学说李波说他修过7个系的课，我在6个系跟老师合作过，就是工程学院、医学院跟商学院，这个是很有帮助的啊。然后就是说我自己总结的就几条，对于大部分 fresh 的学生来讲呢，可能就是你修一门课，尤其是第一学期，因为第一学期你基本上压力会蛮大的。然后，因为有英语问题，你修一门课，你拿到很好的成绩，这很重要。拿到很好的成绩之后呢，一种方式是你就直接跟老师讲，说我现在能不能跟你做一些 project， 然后基本上如果你真的在课程表现很好的话是 OK 的，尤其是工程学院，别的学院我相信也有。然后另外一个，其实在这个反方面是你的老师，其实像我今天过来讲这个。还有别的人过来讲这个，像前面有赞助商过来讲这个，他的 incentive 是什么呀？我们的 incentive 就是说，可能有一点点，其实老师他也特别想找好学生，就像我们做 entrepreneur， 我们我们 team 做了2家公司这样，然后就是说我们现在就是说 hiring 永远是最重要的，就是你们老师也很想，就是班级上出类拔萃的人，他需要这些人，好吧？然后就是第一点是你们最能做的，就是把就是那门课修好，然后这个呢，就是说我说的那个 example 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前面确实有很多，尤其在第2年的学生拿到了 full fund， 虽然现在是 USC 的很多系都明令说了 master 不可能给钱，但实际上呢，那都是给那些不努力的人看的。就是说只要你足够 try 的话，就是肯定能拿到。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我说那个你去看不同的系的情况，比如说你是CS 的学生，或者是你是 EE 的学生，或者是你是 Marshall 的，千万不要，因为现在大家不是本科生，千万不要把你觉得你的专业就是你们系里面的东西，好不好？就是说，本身现在这个 industry 就是在很多的专业、很多的知识在相互融合，所以就是很简单。你像比如说CS 的一个学生，他可能到 Marshall 去帮一个老师做了一个，比如说那个媒体的 data 的 processing， 就是说收集一些数据，可能一个很简单的程序。但是对那边呢 ，CS 的一个 master 学生，他有很好的。就是其实对于 CS 来讲，他可能懂得很少，但对那边来讲，他懂得很多。这其实解决了那边的很多问题。这是一个很好的 trick 去找你的工作，就是说，你的这个专业可能会帮到很多别的专业。但另外一方面呢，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事儿，就是说这就是 innovation， 你把不同的专业东西结合起来了，其实这就是 innovation， 你可以做出来很酷的东西，这真的蛮不错的。然后第3个，时间有限，第3个就是说，就是说我说跟 fellow 聊，其实就刚才讲过的，就是说跟你的师兄师姐，还有就是各种各样的长辈，就是说我知道大家都很优秀，但是至少呢，就是说前面的人或者是我前面的人跟我讲，他们毕竟80%的路是重合的，历史在重复，好不好？所以就是说你如果能跟他们前面的人讲的话，我说有例子的话，就是说我说 Cisco 的原来一个朋友，然后去 Cisco 了，然后就是师兄推荐过去的。然后还有那个申玉，他当时是跟我们在 lab， 然后当时是我拉他进我们 lab 的，然后就是这样一个情况，就是说跟你的 fellow 聊，然后最后一个可能就是 peer recommendation， 就是刚才讲的，就现在也有嘛，就是有些同学就是说他找一个工作，然后完了之后，都是专业相关的人住在一起什么样的，然后就推荐一下他自己不做了，或者推荐一下别人或者怎么样。
然后这就是我觉得最重要的4点，你找到一个工作，再强调一下啊，这个工作特别重要，对所有的人，就是说大家一定要开始想。